老习的稀土出口管制不是真的要掀桌子，他无非是用这种混不吝的动作呀，比划那么一下子，目的是为了试探老川的反应。你看嘛，今天他就把前天说出去的所有狠话呀，几乎就全收回来了。实际上，对于老习来讲，他最关注的既不是和美国的贸易战，那也不是即将召开的四中全会，而是如何才能不突然中风。就为这事儿啊，他都搬家了。新搬入的纯一斋有什么特别之处？今天啊，咱们就聊聊这事儿。大家好，我是大卫，我们一起来分析新闻背后的真相。今天是美西时间10月11号，既然是周末啊，咱们聊一些轻松的话题，就两条。一个是这习近平啊，也学会了老川那个极限施压，一看形势不对啊，马上tackle了。第二件事，网络上又传老习啊中风了，那实际上中没中呢？他为了防止中风，为啥要搬家呢？先说第一条吧，全世界的股市啊，前两天都被老习的一番话吓着了，因为中国商务部对外发布了一个变态的稀土出口管制，就是你的产品里如果有1/1000的成本是用我的稀土，那你这个产品卖给谁得经过我同意。给你举个简单的例子，世界上的铁器呀，基本上依靠澳大利亚的铁矿石。如果澳大利亚说了，你们谁用我的铁卖出来那个冰箱、什么坦克，你卖给谁必须经过我同意，那世界贸易秩序就全崩了，没法干。所以说啊，老川一看你这架势不对啊，他也出牌了，他出的牌都比较狠。第一个是说10月1号以后，这不还20多天吗？我要对中国的输美商品征100%的关税，比现在还要高，加一块得到了130%了，这贸易啊几乎算是脱钩了。第二呢，中方向美方采购的飞机零部件禁运，你看，如果说备件不足啊，就连老习的专机他都不敢飞，因为中国它确实生产不了。当然了，他还有一些牌啊没打出来呢，但是这个已经有效果了。在中国商务部啊，今天马上就召开了新闻发布会，把前天说的那种变态的出口管制啊，几乎就收回去了。我呢，跟你分享一下商务部是怎么说的哈。当然了，他讲的是冠冕堂皇。因为有记者问啊，我们注意到近日商务部发布公告，加强稀土等相关物项出口管制，请问后续如何实施？意思就是你真要这么干吗？商务部发言人讲了，中国政府将依法依规开展许可审查，对符合规定的申请予以许可，同时积极考虑适用通用许可、许可豁免等多种便利化措施，有效促进合规贸易。我想强调的是，中国的出口管制不是禁止出口，只要是用于民用用途的合规的出口申请都可以获得批准，相关企业无需担心。后边呢，那就是废话了，说中国政府将一如既往地与各国政府一道，坚定维护世界的和平与周边稳定发展，共同保障全球产业链的供应稳定。这不等于又是怂了吗？他所说的通用豁免或者其他豁免啊，就是把前天说的所有话全收回去了。这个特别像老川那个极限施压，一看对方不买账，他马上又这个缩了。其实啊，这两天围绕这个事儿，不光很多股民亏钱了，有一些专家呢，他也懵了。你看，无论是美国的政界、商界、投资界，还有智库啊，都无法理解老习为什么在会谈前搞这么一个红不令的一招。我看啊，有些人分析的都对，但是他可能不太了解中方的处事风格。你也想一下，为什么老习这个措施在中国内部
没有人解读，也没有引起什么波澜，因为大家都懂啊，这不就是那个漫天要价等着你坐地还钱嘛？他不是真的要这个变态的限制，实际上就想见面以前，我呢冒充我要掀桌子，目的是什么？它就是一个警告，见面的时候你也不要给我玩这一套，我呢手里有牌，仅此而已。给大家举一个例子哈，中国有一些地方啊，结婚女方要彩礼，你说江西吧，有的他要18.8万，就是男方要掏18.8万给了女方，但有时候啊，快到那个家门口呢，就是不下车，他临时啊涨价了，说你得再给我8.8万，如果你不给的话，我就不下车，这婚我就结不成，我就让你这婚礼啊冷场。你看，这不就是半截涨价吗？但有的时候，哎，男方架不住，他就真的要出这8.8万，哎，你不等于临时被敲了个竹杠吗？但你别忘了，如果说这个新郎把那衣服一扔，这婚我不结了啊，我的1分都不出，咱走人。你看新娘一看这架势不对啊，颠颠的下车以后赶紧追着新郎，咱这婚礼照常进行。实际上它就是一个心理战，只是老外他不懂这个漫天要价，等的就是你坐地还钱。当然了，最近呀，老习最关注的，他不完全是美国的贸易战，这个有何立峰副总理去负责对接，他也不太关注国内的那个四中全会，这种会啊，都是谈论一些什么“15+5”啊，那些宏观的那些大事，他最关注的事儿实际上是他的健康，因为国内的媒体都不清楚，但是国外媒体啊都在传，有些大 V 都在传的说，老习啊又突然中风了，可能要紧急把外访的李强总理招回来。你看昨天有这传言，今天他们再也不提这事儿了，因为李强并没有被召回啊，国内啊运作正常，说明老习啊他属于是被中风。那我们就来看一下，他在6月4号接待白俄罗斯总统卢卡申科的时候，告诉他，隔壁啊就是我的那个办公室，我在这儿是我的家，家和办公室在一块儿是在哪儿呢？是纯一站，在丰泽园里边。以前他办公啊是在瀛台，那个地方比较大，但是有个缺点，它是在水的中央，这个时候啊不太方便进一些设备。因为啊，对于老习来讲，都70多岁了，他最关注的那就是保健康，保健康也就是保自己的命，保自己的政权，这个已经是能画等号了。所以说啊，这是他天字第一号的工作，什么外贸啊，什么外访啊，礼仪活动啊，接待外宾啊，他都可以要委托别人。为了防止被中风啊，我想至少应该他做了3条。第一条就是更加频密的对自己的指标啊，身体指标进行化验，因为中风它通常是由3个原因造成的，一个就是胡吃海塞，就是你这个血糖、血脂啊什么超标了，胆固醇超标了，因为血管嘛，这东西堵住以后，丧失语言功能，或者是你丧失行动功能啊，这个权利几乎是白费了。所以为了防止中风啊，他一定是增加对自己的指标的检测，也许是每天都检测一次，就怕这个血管堵住。第二个呢，就是一些生活习惯和劳逸结合，这个他也在做。原来他在访问的时候非常多，无论是这个出去大撒币，还是到一些风景网点去这个考察，以考察的名义去欣赏当地美景。最近啊，他明显是少了，能不出门就不出门，能委托议长啊、总理去的时候，他自己就不出。为什么？是劳逸结合。你出去以后啊，水土不服啊，长途飞机啊，那都是个事儿。除了饮食和劳逸结合呢，还有个关键因素，那就是情绪。你看，现在他有些事儿呢，他也不再去关注了。你无力解决的事儿，倒不如推一推，给老百姓啊吹个牛皮，麻醉一下。
因为情绪的暴怒、害怕、恐惧啊，都有可能造成这个脑中风。在这儿我给大家举几个例子哈。老毛在晚年的时候啊，他是住在游泳池。李志绥医生在写回忆录的时候讲过，老毛连续2次中风以后啊，特别怕死，他就把一些医疗设备啊搬到了他居住的游泳池，有一个屋，那就相当于紧急急救。如果老毛身体不舒服啊，马上就从卧室搬到那个医疗抢救室了。你可以把它理解为一个超豪华的随时备用的 ICU 病房，你进去插上各种管子，最后他死的时候，他身上插着各种需要的管子。也就是讲，老习现在的纯一斋啊，他在2024年改造加固以后，至少应该也配备了这么一个紧急救护医疗室。因为脑中风啊，他在黄金抢救的那6小时，如果发现不对了啊，或者警卫发现不对了，赶紧叫医生打那个溶栓针，你打上以后，他就能救回来。因为在医学上呢，脑中分为2种，一种呢是血管崩了啊，就跟那个水管一样；第二种呢是水管堵了。这2种啊，它都可能造成什么行动、语言缺失，你直接半身不遂了，不能说话了，那不成了这个权力失去一半了。所以他周围的警卫和医生啊，应该是寸步不离的，除了上厕所之外啊，他都得看着。为什么最近他很少外访，或者是去外国那个参加活动呢？因为他这套紧急救助设备和那个医疗团队啊是非常多的，至少20-30个医生护士啊，各类药品随时备着。你出门的时候啊不方便，你出国的时候就更不方便了。所以讲，他现在所关注的，想尽一切办法保证自己啊不被脑中风。只要权力还在，10年8年啊，应该是没啥大问题的。有些国内的朋友讲，如果不指望老天爷把他带走，中国的倒车怎么能解决呢？这个没招。你想一下，今年的尼泊尔还有马来西亚，还有去年的那个孟加拉，人家是怎么解决的？有些事儿啊，不能指望老天爷啊，得老百姓自己下决心。好吧，多了我就不讲了，今天就聊到这儿，欢迎关注大卫观点频道，我们每天都有更新，明天见。